昔日塔拉公园正历经着风情万种的秋天，蒙古真大地水草丰美，景色宜人，就称昔日塔拉草原，意为黄花滩。有河蜿蜒东来，流经草原，故名昔日塔拉河。久而取其首字之音名细河，行走岸边，可见细河风光旖旎如画，风情流浓。脚踩在枫叶上，那柔软的触觉让人忘却往日的烦恼。公园内以建筑和绿化为载体，传承了400年蒙古真文化的灵魂。文化景象用浮雕、文图并茂的崇文学、艺术、宗教、医药、历史等各方面反映蒙古真文化。畅游其中，栩栩如生的雕塑时不时映入眼帘，带给我们惊喜。昔日塔拉的晚秋，匆匆一面，不要错过和他的相见。